大家好。我们自从推出了这个自制凉风扇以后呢，引起热烈的回响，包括电视都有报道。那我们原来的这个凉风扇呢是长这个样子，那有3个出风口那上面有一个这个原来就是电脑用的这个通风扇，里面我们就是有放这个保特瓶冰块下去。那很多人他想要自己 DIY， 可是呢，有很多朋友反映说他没有这个工具。那我们今天打算来教各位一个比较简单的一个方法那我们先把这个放一边去了那我这边呢，我们准备了2个保丽龙箱这个保丽龙箱有盖子的这2个都有盖子，一个我们拿掉了我们只要上面这一个有盖子就好，下面这个就不用盖子了那我们除了这个保丽龙箱之外呢，我们还准备了一个电风扇这电风扇就容易多了，你到夜市去买一个就好了这种小小的电风扇。还有呢，你必须要一支小支的美工刀不需要大支的小支的就好这种小小的这种小支的美工刀。那你还要准备一个封箱用的胶带这一个胶带当然你必须要有一支斜口钳或是一支锯子就是我们一般锯铁的锯子你如果没有这个斜口钳，你用锯子也可以那今天我们打算用斜口钳就好了那我们现在来示范如何做这个凉风扇。那首先呢，我们准备了2节这个是10公分的10公分的2英寸的管子那你这个将来这个管子呢，你要摆在这个箱子的左右各一个我们预计做2个出风口就可以了所以呢，你必须在你这个你将来要出风的地方做个记号左右各做一个你尽量把它做平均一点做平均一点比较好看那我们就不要做太宽，就是大概位置就好了那我们假设我们的定点就是这2个点好了那将来呢，你用你这个2寸管直接当圆穴钻在这边挖洞那现在各位就是说，因为它目前这个2寸管呢，它是平的，你如果想要靠它来挖洞是不可能的事情那所以说我们现在要来教各位要怎么做，自己做一个圆穴钻头那看着我来示范一下你这个2寸管呢你先画十字线所以十字线就变成有4个点了，在这2个点的中间再加画1点，总共就有8个点那这个8个点就是我们要做的一个锯子的一个锯齿那要怎么弄呢我们来看一下这个点这个点在这里，你这个斜口钳呢有点倾斜有点倾斜你如果没有斜口钳的话呢
啊，你就是用锯子锯一下啊，然后再把前面这一小端把它剪掉啊，好，这样就是一个那你就陆续把这个8个记号点都把它完成。好，那我们现在已经把刚才画的8个点都已经锯齿都做好了各位可以看一下这样的话，这个就是一个名副其实的一个圆穴钻头然后你把你这个箱子拿过来把它的中心点对着它对着它，然后你开始各位可以看到有没有你的我这边手稍扶着好，那这样就我们完成了完成了一个了。各位可以看到，我们钻了一个很漂亮的洞了。那我们再来钻第2个，也是一样各位再看一下好，开始再钻了。好，那我们很轻松的呢，钻了2个洞，已经完成了。好，那你钻好以后，就把这个放着，这样就好了。那这个管子的长度是都是10公分这样把它塞住就好了。那有锯齿状的，就把它放在靠里内侧才不会去碰到然后呢，我们再来的步骤是怎么样呢？我们要把这个底这个箱子的底部切开那同样的，你就是拿这个美工刀刚才我们讲的小支的美工刀就好了沿着这个底部呢把这个箱子把它划开就好了。这个保丽龙呢，它本身是很好切割的东西了那我们暂时先把这个拿起来，比较好工作好，我们终于把这个箱子的底部切开了。那切开好以后呢，你就把它放在另外一个箱子上面。那在四周呢，我们用封箱胶带把它封起来。就是说，把这2个箱子呢，把它衔接起来。
那我们已经完成了2个箱子的衔接了。再来呢，你就是要在上面挖一个洞。刚才我有说，我们有在夜市买了一个小风扇。这小风扇就是要放在这个洞上面。那我们这个圆径我们已经画好了。那拿出你的小的美工刀，因为小的美工刀比较好转弯，然后就开始切这个的洞，这个是风扇的洞口，当然你是把它切得越漂亮越好了哈。不过切的丑也没关系啦，反正你这个是自己用的也不是要卖的是无所谓的。好，那各位可以看到我已经顺利的把它取下来了，这挖了一个圆。那这个圆呢，就是我们要把我们的这个风扇放上去，放上去刚刚好。那我们不是在正中心，我们是在靠后面这个地方那这样的话，你可以把它放到这个上面来，放到这上面来。那我们可以先把这个通风管装上去，然后呢，这里面就有很大的空间嘛，因为我们这是2个箱子组合的，那有很大的空间，所以呢，你就可以开始来放你的结冰水，这水都已经结过冰了。可以摆，像我这个箱子呢，可以摆5罐乘以4排，所以总共可以摆20瓶。那我们现在我们来摆我们的瓶子。好，那我们现在已经将这个结冰水摆上去了各位可以看到刚好是有个每一列有5瓶总共有4列就20瓶那这个就是出风口那将来风扇从这边吹从这边吹，然后经过冰块往下吹，然后从这边出来将来我们这个盖子盖上来以后这就是这样一个吹送的方式。那我们来把它盖上来。好，那我们现在呢，我们已经把这个风扇打开了各位可以看到这个卫生纸这个彩带这边飘啊飘那我们可以来看一下我们这个室温32.5度好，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出风口。这边的温度大概是多少？各位可以比较一下大概就是差个10度左右了18度、15度大概就是这个温度。那你当然你里面冰块放的越多的话，温度是越低的那你放结冰水也可以放碎冰也可以，放大块的冰块也都 OK 的。好，那我们测出来的结果就是我们一般的室温跟我们实际测的大概差个12度那你冰块放的越多，它温度降的也越低那因为这个市面上买这种小风扇，它风力比较强所以它吹出来的这个冷气的量会比较多一点那
今天我们做这个呢，没有用到任何特殊的工具啊，所有的材料你都很容易取得啊，希望你赶快动手去做吧。那我们今天就介绍到此，谢谢各位，再见喽。